是这样子啊，是不是？吹风。微信。然后等那个头下了。可以讲厕所，饭就在我们楼下去。哇！那有厕所啊？哎呦，对不起，导演。啊！我来吧。没事。哇！我的头发，提前，说话了吧？1、2、3 ，OK。过分，我没有。1、2、3。